你的那些歌我听过了，都很好，只是产量太少了。我用的不多，不需要分笔疾书来赚钱。可是你以后要养老婆养孩子呀，好的生活毕竟是需要物质基础的。那我可以去盲校当老师，让他们支付我稳定的工资，还给我加五险一金。可以考虑。 念亲，真的是很久了。我们很久没有这么平静的说过话了。我原谅你了。我爸在我面前深深停止心跳的时候，我真的怕了。我没有想过会这样，也没有尽过做儿子的责任。 是无言点醒了我，过去的事都不重要了。你爸一定会熬过去的，因为有你在。等你爸好转了，去找桑小姐吧，跟他认个错。认错？是，我诋毁他爸妈，用生病的事骗他回去。 是我不对，可我也很清楚，我在他家人看来就是个累赘。年轻怎么能这么说？桑小姐来了，你们好好聊。 你怎么来了？小陆姐说你不吃不喝，什么人的话都不听，让我过来看看你。哦，你可真有本事，你怎么就知道我一定会听你的？你笑什么？孙念清，你一定要这样讲话吗？我问你，我妈什么时候说过你是累赘了？ 这难道不是你自己想的吗？重要的根本就不是你眼睛的问题，也不是你身世的问题，这些根本就不重要。我从来就没有觉得这会是我们在一起的阻碍，可，可就只有你有难处吗？可是就只有你有脾气吗？我爸爸生病了，我赶回去照顾他。 我已经很着急，我已经很辛苦，我很累了。可是那么多天过去了，你连一个电话都没有。我费了那么大的力气，我赶回来哄你，然后呢？听着你在这里对我冷嘲热讽吗？我，我真是不知道我回来干嘛。我曾经以为，你也爱我。 所以我才，我才去忍受着你那些神经质。可是我到现在我才明白，原来你只爱你自己，所有的一切都还没有你那些自尊心来的重要。就因为你的自卑，你就站在自以为的道德制高点，来伤害我，伤害你身边的其他人，是吗？我原以为我可以去忍受你。 但是我现在发现根本就不是这样谁愿沦陷放弃了主动权交出岁月只交换一句抱歉诗篇只是偏执是坚决不听旁人的劝眼看回忆里烽火漫天

到厦门了吧？嗯，你回去是见苏先生吧？我后来一琢磨，准是、嗯。怎么了？我看你急匆匆的，不会出什么事儿吧？能有什么事儿呢？你就是爱瞎想,想。那天我跟他通电话的时候。 我说话有一些太刻薄，他可能心里不舒服。你要见了他，告诉他别往心里去。你别这么说，你你什么错都没有，你没有错，没有错。